好，今天我们的年会，感谢主有弟兄姊妹愿意来参加这个年会，我们来一起来了解神在我们生命中的带领，在教会中的带领。那么我们年会会有分成几样，一个是我们来回顾2015年我们所教会在神的带领下我们所做的一些侍奉，当然这个只能简单的介绍一些，很多东西我们没办法全部都讲述到。然后更重要的是我们会再一次来看神在我们教会中的意向是什么，然后明年的事工的主要一些事工，我们将要开展的一些事工，我们让各个团契弟兄姊妹都为这些开展的事工来带导。然后第三项就是我们所有的执事们会最后会来到这个台前，我们为这些执事们为他们今后在新的一年里面来服侍啊。好，我们主要是开始这三项啊，我们就开始第一项，就是2015年我们教会的主题是更新变化迎接挑战，好，更新变化迎接挑战。那么这个主题实际上我们是已经连续有两年了，这个主题的原因是因为自从2010年神带领我们购买那个新堂过后，我们感觉到神要在祷告当中，神也把这个教会要变化，要迎接挑战。因为既然神把这个这么大的一个堂给了我们啊，那神一定要在这地方做不一样的事情。所以我们一直在寻求神的旨意。所以这两年的时间，我们做好准备，神也带领他的工人来到我们当中。所以我们一起来配搭服事。好，我先把2015年的施工稍微简单的回顾一下哈。那这个图大家可能看得不太清楚，然后从聚会的人数统计上来讲的话，我们的人数没有增长，啊，我们的人数没有增长。那么聚会，我们一二堂，因为从2015年我们第三堂没有了，所以那个人数的聚会的人数和过去这几年基本上没有太多的改变啊，大家看到300多啊，300多，这是平均起来中文堂的聚会。那么总人数是650左右，因为常常我们会有20到30多的人是坐在外面的啊，所以常常那个招待的同工一般不会点到外面的啊，所以这个人数有些问题啊。那么我们现在所以说大家今天看见，也是我们长子同工会提出来的，就是我们会在后面 reserve 一些座位，是让那些晚到的人能够进来啊。曾经有一次下雨，外面坐了40-50个人，哦，都在外面，他不进来，因为好多弟兄姊妹可能不太好意思啊进来，他因为这空位只有前面有，要跑在前面也会那个打扰聚会，所以我们现在就有意的控制一些座位，让晚到的人也能够进来。当然鼓励弟兄姊妹都按时到啊，还有团契的数据统计也不完全，所以2015年我们会鼓励所有团契都要报告每次聚会的人数，那也作为教会一个 measurement 哈，看教会的增长啊。好，这是我们的 financial report， 只是一月份到十月份的，不太完全。那么一般是11月、12月进来的那个奉献会多一些。好，那么我们现在就是说，我们到十月份为止，我们的盈余是60万，好，但是我们不要忘记，我们需要就是这些盈余都放上去的。现在我们实际上教会建堂改新堂的改建是需要350万，是保守的估计，所以我们实际上还需要差不多200万的这样的一个建堂的费用。好，请大家为这个祷告。现在看见我们很多的建堂的一些活动哈在进行，义卖啊什么的啊。好，我就把一些大致的一些发生的事情稍微叙述一下啊。就八月份，我们有15位的同工访问了台北基督之家，我们有5天的时间在那边去学习啊。回来过后，我们看见了很多神要我们所做的事情，所以我们2016年的一些事工的安排也是从这个学习的结果。但是就在我们上个星期、2个星期前，我们去了 LA 国际大使命教会。啊，在那边去也是有15位的同工，我们那边去访问学习，也是神让我们大开眼，让我们看见我们可以
在这个社区 Cupertino 这个社区能够做很多的施工。我希望以后慢慢的会开始这样的施工。也感谢神的是，我们在2015年，我们增加了一位部分时间的行政同工彭丹恩姊妹，还有新的全职行政同工李彩荣啊。因为那个一回姊妹她服侍很多年过后，她家庭的需要，她离开啊。那么李彩荣姊妹能来作为新的全职同工，哎，感谢神，就是她在8月份、9月份、10月份带领了同工带在我们当中，就是卓尔金牧师啊，还有吴伟牧师，他是负责我们的部分时间负责我们的学生事工，还有张建勋实行传道加入我们的事工团队。我相信这是我们长期祷告神的回应啊，感谢赞美主啊，这是我们的一些大事迹。然后我会跟大家看一下我们的啊。一些我们4、6、9月份共有34个人受洗，好，这是那么12月份现在不知道人数统计出来没有，还没有完全哈，12月份下礼拜我们才截止哈，我们都知道有多少人了哈，这是4、6、9月份，我们希望明年这个受洗的人数会有增加哈。好，我们在3月份，这是我们教会每年都进行的一个 Easter Egg Hunt 啊，这样一个传统的活动，通过这个活动去发单张，也 Outreach 社区。我们今后会不但要继续做，而且我们会好好做哈，能够让这个社区能够被教会这样的服事所影响啊。那么去年今年的3月份中英文堂都有很多弟兄姊妹参与服事啊，有很多的好像是有上千的人来哈，好，这是好，我们有教会郊游，今年教会郊游是一个新的地方，当时也有很多新人来哈，我们以后会这些教会的这些活动，我们更多的和福音 Outreach 连接起来，好，怎么样去让那些新人能够感受到这个家的温暖哈，这是我们在新一年做施工的时候，我们要和我们教会的意向连接起来。好，这是我们暑期的暑期圣经班哈。如果我们同工够的话，我们希望能够有更多的人来参与哈，小孩子来参与这个 VBS， 这也是一个对社区的一个影响哈。是我们在6月15号开始的这样一个。还有我们组织下午有很多的事工，我只是取了其中几个啊，希望这个组织下午的事工能够邀请更多的新人来参与啊。还有中文学校啊，中文学校你可以看见他们2015年的结义典礼的时候，那整个这个像大堂全坐满了啊，感谢主，很多弟兄姊妹在教会的弟兄姊妹在这个中文堂来服侍，而且中文堂的校长啊丁尚迪兄也真的非常摆上啊，有很多的家长孩子在边来参与啊，有家长留下来参与我们的一些就是一些讲座啊，那个特别要提到是单建平、包永红他们夫妻啊，在上面长期的这样摆上啊，服侍那些家长们。好，这是我们的丰收节啊，当时我是在外面短宣，我在微信上看到他们包了小吃，做的小吃的时候，我们都看到流口水啊，这是非常非常的。很多弟兄姊妹摆上，那天来了很多很多人，我想我们这些以后能够和我们的小组的外展结合起来，可能效果更好，或者是我们在Air Hunt 的时候是否可以搞这个义卖啊，哈，这是我这样想到这样一个事情啊，感谢主，很多弟兄姊妹愿意来服侍主啊。好，我们还有其他的，我们像从去年开始我们更新啊，好多事情从好多像油漆啊，有些从去年就开始了啊，还有那个草坪啊，去年都开始做了啊，更新儿童的游乐场，还有大堂前后的草皮都已经人工草皮啊，我们的更新呢，教会看起来不一样了哈，在外面啊，教会1、2楼我们都全部进行了重新的油漆，新堂那个主堂也重新油漆，地毯也换过了哈，楼上楼下主堂的地毯都已经换过了，还有厕所哈，我们楼下的厕所也重新翻修啊，改建了新增的办公室、饭厅，我们有新的 counter 啊，那些都是有爱心的弟兄姊妹奉献的啊，感谢主，而且感谢神呢，我们本来今年11月1号是我们教会的贷款那个购堂贷款到期的时间，
感谢神，他既然带领我们买了这个信堂，他也供应，所以我们在10月1号就把我们购堂的贷款，就是1052万的贷款还清了。啊，这是神第一步的带领，但我们还需要改建信堂，因为神不是要我们投资房地产，啊，他一定要是让我们教会有在这边。啊，教会有增长，教会有需要，让更多的人在这个教会当中，新堂的建造当中，生命得到建造，生命被神改变，社区也被我们教会啊，有更多的社区的那些未得之民能够进入教会当中。我相信这是神给我们的一个心，给我把这个堂赐给我们的缘由啊。那么感谢神的是，我们十月份已经那个改建啊，新堂的改，我们修改新堂的这个改建工程的设计，现在已经交给市府在审批，现在我们还在等候他们的批准，也请弟兄姊妹继续为这个审批来祷告，也去继续为改建那个堂的这个费用来祷告啊。好，我们可以跟大家稍微看一下这个颜色，这些大家不要去太注意啊。这个颜色我们还没有最后定，但大致啊，计算机正画了 3D 这个图，就我们将来我们新堂建好的就是这个样子啊。这个内部看的话就是这个样子，那比现在我们的空间要高很多，讲台也要，我想至少是这么宽呢 啊讲台至少是这么宽，所以说会我们开展各样的活动，比方像是明年的啊圣诞节啊，他们的。那个活动就方便多了哈，方便多了。后面他也有那个弟兄姊妹从后面上讲台的，上那个舞台也方便一些哈。这是我们从里面来看的3D的一个图，啊，这是另外一个角度来看啊。那么前面应该最高的地方是接近19尺吧啊，现在我们这个是11尺啊，我们这个高度，现在我们的高度。那个那边应该是17尺、18尺的样子啊，17尺应该啊。这边只有9尺哈啊，我还说多了哈，这边只有9尺啊，所以那边应该是比我们这边要高很多哈，感觉上是不一样的哈。好，这个外观也是大致的一个哈，我们不见得一定是这个样子啊。是大致一个设计，神在这几年教会的带领当中，那么我们的同工一直在寻求神到底给我们教会的意向是什么。那么经过差不多3年的祷告，同工们的一些祷告一起来讨论，所以基本上我们现在定下来我们的意向。我们的意向就是建立充满主爱与有影响力的教会。那我们的使命呢，是传扬耶稣基督，建立委身的信徒。那个一是以前我们常常提的，就是说这个意向带领给我们每一个信徒的，就是我们带一个人信主，参加一个团契啊，然后有一项侍奉啊，这是我们来挑战弟兄姊妹的啊。那我们的目标呢，我们有意向，我们要有目标啊，我们的目标就是教会附近的华人社区啊，华人社区就近10万的未得之民。这是我刚才在今天早上在讲到的时候提到的啊，就是在2013年的时候，我们就根据2009年那个 Pure Research Center 的一个人口调查，然后我们就把这个华人的人数信仰的那个百分比，从他在2012年有个华人的那个信仰的一个调查，就把这两个数字来相乘哈，我们就得出来，就在我们教会附近的哈，在教会附近的。这个非就是没有任何宗教信仰的华人人的人口，按照2009年的调查的话是5万人，啊，是5万人。那么没有任何的，就是非基督信仰的人口是那时候是7万多人，但我相信这个人就是连这项人口人数啊，都已经接近10万人了，因为最近几年来了很多很多的年轻人进入到湾区工作。啊，因为2009年、2012年的时候，那时候交通还没有这么拥挤。那今天你开车不得了的，周末有时候都挤啊，所以你可以想象多少人进来。所以我们的目标就是，好，我们的目标就是我们教会周遭的，就是比如说像 Saratoga 啊、Sunnyvale 啊、San Jose 还有 Mountainville、Palato。啊 ，Las Gatos 就住在这些城市的华人都是我们去 outreach 的对象。那我们相对这个意向和使命，教会我们有这样两方面的策略，
就是内部或外部的。那么内部的内部超越是什么呢？首先我们内部的超越就是我们要建造教会的增长，不是人多，不只在于人多，而在于信徒生命的成长。所以我们就有这样四步的一个step by step 造就信徒的生命。首先是我们对以后所有受洗的，我们有个初信造就，由牧长们啊，师母牧长们来跟他们来教导他们怎么样读经，怎么样祷告，怎么样过一个圣洁的生活，怎么样参加服事啊，鼓励他们参加服事，参加组织学，怎么向人传福音，这是第一步，初信造就。然后有生命增长啊，就开也鼓励他们开始每天的 QT 灵修，然后呢，这个完了过后，这个初信造就进入门徒训练班。大家可以看见，这个学期我们有一个一门课就是门徒训练啊。然后第三步呢，就开始参与侍奉啊，参与服事，结束装备就晋升的门徒训练班，包括小组长的培训。啊，小组长的培训，还有让他们能够开始个人布道，因为他们是接触到那些没有认识神的人最多的。我们教会有很多弟兄姊妹的进入教会，开始服事，开始在这边成长过后，很多时候认识的基督徒、非基督徒越来越少啊。所以这些刚刚信主的人，他们是最容易去 outreach 的啊，就鼓励他们去 outreach。然后呢，成为一个委身的信徒，就他们开始成为带领别人的人，去影响，用生命去影响别人的生命的人。所以这是我们的那个内部的策略，就是。兴起委身的信徒，就是我们意象中的，就是那个使命后的里面的一段啊。所以我用一个图来形象来描述这四步的话，就像一个 baseball 的那个图一样哈。我们从一垒开始，最后回到本垒，成个带领别人生命的人，成为一个委身的信徒啊。这是内部的策略，那么外部的策略。好，外部的策略我们就是社区服务，我们要开展更多的社区服务，特别是刚才我讲过去那个大使命，我们看见他们做了非常好的社区的服事，他们去服事那社区的学校，因为那个预算的 cut， 学校实际上有很多的需要啊，我们可以有更多的对社区的服事，好，对学校的服事，警察局啊，整个我们都会参与服事啊，来服事这个社区啊，也从事传扬福音。那么我们会继续开展我们现在所进行的一些组织下午的社区活动。那么这些所有的活动，我们都需要更多的 promote， 好像我们的我们有很多有恩赐的弟兄姊妹，他们很愿意来写东西，好，有些小品啊、话剧啊，像昨天晚上的话剧啊，又有内容，而且真理上面非常清楚。啊，非常感人！我听到好几个同工讲，都看得掉眼泪啊！真的，你这些都是业余的，你看到掉眼泪的话，说明他们真的非常不错的哈。我们以后还会像新春见证会，我知道神州团契他们在 planning 新春见证会，但教会来支持啊，让它成为一个教会的这样一个活动，是邀请新朋友来啊，而且我们同时让他们能够留在教会，不是来只是来吃一次年饭而已啊。还有那个我们的复活节哈。就是那个 Ahang 中秋节、丰收节，好，这些我们都可以和福音奥瑞奇连接起来。还有感恩节，啊，圣诞报佳音，啊，这些社区服务，还有多媒体，因为这些的服事一定要和多媒体连起来。我们祷告求神给我们预备全职同工在这方面啊，我们需要把我们的见证，像今年的感恩节非常感动、非常感人，很多弟兄姊妹一边听一边掉眼泪。啊，他不是说只是神给我在这个世上的福分而已，在我难处的时候，我仍然能够靠主喜乐，靠主得胜。就从这些有难处的弟兄姊妹身上，我们看见了神的作为。好，像这些见证集，我们以后会把它变成 CD。当我们做小组拓展的时候，在小组里面我们会有见证啊，来荣耀神。还有本地的宣教，我们会强化个人布道、春令福音营啊、春令会福音营，还有福音单张，我会继续哈、啊。还有学生事工啊，各个团契的福音聚会 CEF 啊，这些还有我们明年也在讨论，就在12月份的时候，很可能我们有一个婚姻家庭交友营啊，就是由教会来主办，因为这个需要非常大。教会今年我听一些弟兄姊妹参加嘉兴的那个婚姻营会啊，就是那个夫妻度假营，
报名的有300人，但实际上能够参加的只有150人，因为他没有空间，啊，没有这么多地方来容纳。所以我们教会10月份明年的春节啊，我们有个冬这样的营会，冬令营会啊，嗯，好，然后我们继续会在宣教工程上工作上短宣中宣，我们会继续找看弟兄姊妹神感动能够参加中宣啊，还有长宣啊，这是我们的这个 strategy 哈，外部的一个 strategy。那我们对同工的基本要求，对服侍人，我们是叫做 facts 哈，就是向主忠心，而且是 available， 就是说你是有时间来参与服侍啊。因为有的弟兄姊妹真的非常的忙啊，我们真是不忍心让他们再这么加，能这么再有额外的服侍啊。他们连周末都要加班啊，所以你要可用，就是我们 available 啊。还有是有呼召的啊，还有是有受教的心，还有就是顺服。啊，这是我们对服侍的同工的基本要求。那我们也可以说，五家有个五化运动哈，我们事工啊，事工的五化或生命的五化啊。刚才讲到那个 facts， 就是我们生命五化。那我们的事工呢，团契我们要强调小组，小组的牧养功能，小组的万载传福音的功能啊。那么小团契里面也。小组里面那种关怀也要落实啊，还有宣教，就团契其中一项小组聚会的时候，我们要讨论为怎么样为主做见证啊，还有我们的教导，我们会和 QT 啊，我们的团契里面有一项是传那个查经，我们的查经会和我们的 QT 结合起来，比如说明年1月份我们开始查创世纪，那么一个星期大家查经下来过后，就是查那个创世纪下来过后，那么周末那个查经的内容就和创世纪那一个星期的查经有关系，弟兄姊妹也可以在小组查经中分享那一个星期神对你生命中的带领。还有我们的崇拜多元化，这个是我们一步步来啊，实际上现在很多团契小组都用一些敬拜赞美团队啊来带领崇拜，我们也会让敬拜团队录制一些传统的诗歌，用敬拜团队的方式来带领下面，因为现在在网上啊，那个 YouTube 里面只能找到现代的那种敬拜诗歌，但很少有传统的诗歌，像传统的诗歌有些很好的啊，那个内容也很好啊。好，那么明年我们教会的主题就是生根建造，是那个经文是哥罗西书2章7节。我相信明年1月份第一次主题讲到那个敬拜的话，关牧师会讲啊，我不知道啊，我代表关牧师说的。好，那么这我们推动的第一项施工，明年教会推动的就是全教会的灵修，就是 quiet time。啊，从1月份我们就开始了。那么在过去这几个月的推动当中，很多弟兄姐妹反应非常好。当然也有些不太清楚的，我觉得不太清楚，很可能是你没有来学习怎么样做。这个 QT， 我想最重要的一点就是你自己在神的话语，比如说你读段经文，神怎么样通过这段经文来告诉我。啊，告诉我，我当怎样？我怎么样来？神告诉我这段神的话，那么我怎么样用我的生命、生活中，在我的生命和生活中去回应、去行动？啊，那么你这样行出来过后，你一定能够见证神了。啊，所以这个 QT 是我们特别推动的。那么我们也会有一些牧长同工们，把每一天的 QT 我们会写，就是有400-500字的这样一个分享，就是牧长同工的分享。好，和弟兄姊妹要读的是在一起的，但是那个分享只是个参考，因为神对每个人带领不一样，你的属灵生命不一样，神对你的供应也是不一样的啊。就我们是鼓励弟兄姊妹来写灵修笔记啊，这是我们现在已经做了一些事情，但我们还要继续推动。我们也鼓励团契小组的弟兄姊妹，能够在小组聚会的时候来分享灵修的心得。好，第二个我们要做的一事就是我们来有个小组长的培训啊，小组长的培训。那目的呢是强化目前的团契小组的功能，为我们今后的社区的福音事工那个新成立的小组预备功能啊。那个翻一下这个地方。啊，那么小组团契的结构就是啊，比如团契或者分区啊，这样我们的小组。小组长啊，那我们是建议就每一个团契小组人数要少于15个人，
如果大于15个人的时候，那个小组就应该分小组。这一为什么我们要做小组长的培训？因为既要分的话，我们就要增长，那是很自然的，增长是健康的表现。好，分小组的时候就需要有小组长，所以我们会做一月份的时候，我们要做小组长的培训，而且要求每一个现任的小组长，在团契里面，小组长都接受这个小组长的培训。这只是第一步。第二步呢，我们要求不管是小组长还是想今后出来服侍的弟兄姊妹，如果你没有做过门徒训练，要参加门徒训练。啊，参加这个就是组织的门徒训练，我们会连续的开这个课啊。好，那么小组的聚会啊，我这个没有改啊，我们叫做5W， 就是5个啊。我们大致次序我们还没有最后定啊，但大致是这样，就是我们希望就是这个程序啊，第一步是有破冰啊。可能有些弟兄姊妹觉得我们都认识多少年了。连他的头发有多少我都数过了啊，在这开玩笑啊，我想不会数的。我跟你讲，在耶稣基督里面呢、啊，我们在如果在神的话语上扎根，我们的关系还会改善的。好、啊，所以我们现在也教会也把那个破冰的游戏哈、啊、分成几个类型，就是你即使认识很长时间，你还需要认识对方啊，已经上载到网上去了啊。所以我们第一个是破冰，如果你团契，比如说团契聚会的话，那么敬拜在前面。啊，敬拜完了过后，再次游戏破冰，然后呢，就是神的话啊，可能我们也可以先讲神的功哈 为比如说我们先是一个见证哈、啊，比如说就是 witness 哈、啊，就见证，就神在过去一周对我生命中的带领，在神的话语中，神怎么样带领我？我在公司里面跟一个同事分享福音啊，他情况怎么样？那么请弟兄姊妹为那个对象来祷告。好，我们可能会加一项，就是神见证神啊，神的功，然后神的话啊。那么神的话，就我是讲到那个查经的时候，我们的内容会有改变。好，我们更加注重那个生活化、应用化，就弟兄姊妹在神的话带领下面的见证。好，那讨论的题目就非常容易。所以教会，从一月份开始，教会会准备每个星期的查经资料。所以我们鼓励分区的弟兄姊妹也每个星期都有查经有聚会，当然我们也给团契教会团契小组有自己的一些flexibility 哈，它的一些灵活性，比如说你团契小组的那个需要啊，有时候你会安排专题，你会那个周你不查经也没关系。好，我想这个是，但是从教会的角度，我们会提供就每个星期都有查经的资料。成立5到10个这样的施工小组，比如说像迎新招待小组，我们现在已经成立了哈、啊。我们组织像昨天晚上大家看到很多弟兄姊妹，他们就是那个新成立的迎新招待小组的新成立小组的弟兄姊妹哈、啊，他们来做招待哈、啊。还有我们也希望交通小组，就交通上也是招待的一部分。交通指挥交通的弟兄姊妹，你就在用笑脸来欢迎那些新来教会的。去年我们去一些同工去那个圣地亚哥的那个宣道大会，回来过后，那个组织我们在马鞍山啊那教会聚会，他们的招待就是从 parking lot 开始，我们一下车马上同工就来跟我们打招呼，马上一个礼物就送在我们手上了，一个水瓶啊，送在我们手上了啊。所以我们也希望有感动的弟兄姊妹愿意出来做这样的侍奉。这个做有什么好处呢？特别是迎新招待，你最后你都知道谁是新人，你一看就知道这个人是新人，那马上给他贴一个 VIP 放在上面，然后弟兄姊妹所有一看见这个 VIP 都笑脸去相迎，让他真的觉得来到一个家的感觉。哦，很多时候我们就听到有些人来到教会说没有人接待他们，来了就打一个转就走了。哦，我希望能够改变这个，神把这么一个佳美之地给我们，如果我们不好好用爱来服侍，真的没办法在主的台前交账。哦，我们希望能够成立这些还有一些特会小组哈、哦、节目，他们有恩赐的弟兄姊妹，他们能够常常在一起聚啊、哦，能够谈论这些创作啊。哦，好，还有我们也会完成一个事工手册哈、啊，我们不知道什么时候可以完成，我们就希望把这些事工把它 integrate 在一起，整合在一起，然后弄成一个手册，有照片，然后有联系人的电话，然后新来的人或者没有服侍的弟兄姊妹，他在手册上面他找到，哎，适合我的，是神跟我的一个呼召，那么让他们来服侍。可能在这个完了过后，我们会有个事工的招募哈。那么我们也会这些事工，我们会总结检讨在长执会里面。
好，第四，建堂，这是我们明年非常重要的一个施工。那我们的筹款的那个 banner 哈，我们大家看见已经做好了。那么我们的10月1号就是我们贷款到期的日子，感谢神丰富的供应，我们的贷款还清了。但是我刚才讲过，我们面临另外一个挑战，就是我们还差不多200万啊，保守估计200万，就是新堂的改建，因为没有这个，即使城市批准了，没有这个经费到位的话，包工队他不会给你开工的啊。那么我们也会有那个主日我们会设立新堂的改建问询台，因为很多弟兄姊妹可能不太清楚啊，这个新堂的改建的工程的进行情况，我们会设立在主日设立这个问询台，然后可能会把新堂的一些项目把它分成把它减少打包哈，就说有的人感动，神感动他啊，我愿意为音响来奉献啊，我举个例子了啊，就这样的打包，然后让弟兄姊妹了解哈。还有在1月16号，鼓励弟兄姊妹都参加这个感恩见证音乐会啊，感谢神带领我们买了这个堂，我们有感恩见证，也同样会分享意向，因为看见我们教会的人当然显然不止这些，所以在那个感恩音乐见证会上，我还会分享神在我们教会中的带领意向。然后明年当然我们感谢，如果神允许，我们会有个献堂的典礼啊。还有第五点，明年我们计划有个福音40天，就是和那个标杆人生40天很像的啊，就在9月9号到10月15号，我们有这样40天的时间进入社区，就团契小组在家庭里面聚会，我们的目的是建立新的小组。那么这4天结束过后，如果神没有跟你感动，你还是愿意回到团契里面聚会可以，但是如果神跟你感动，你愿意在家庭里面聚会，我们会建立一些新的家庭小组。那我们已经进行了很多的分享，我们的主日讲台明年的6到8月份我们会主日讲台上也推动啊。那么这个随后我们会有当然这个事情我们还在讨论当中啊，我们还在讨论中，很多东西我们还需要细化，我们会跟长执会报告这个进度啊，报告这个进度。那么这个福音4天完了，10月15号我们会以一个音乐布道会来作为这个福音40天的一个结束。我们邀请到盛小梅啊，这个泥土福音布道团的，他们音乐布道团的，他们会来就是我们有一个这样一个结束啊，一个结尾啊，就是可以说为收割吧，为那福音4天的那个施工进行收割啊。好，我们也有其他的一些改变哈，比如长执会本来我们是1个月1次啊，那我们现在会改成每2个月1次，时间会改到周6啊，因为以后的长执会我们会有很多的讨论 brainstorming， 我们会来改善我们的施工。那么以后我们会有每年的9月份，我们会有会有长老退休会来决定来年的施工的主题。在10月初，我们教会的同工、全职同工、执行团队、全职同工，我们会分享主题，决定来年施工的重点啊 ，detail 把它细化。然后我们的长执同工退休会往年都是12月份，那么从明年开始我们会改到11月的第一个星期六，因为长执同工退休会提前把教会来年的施工定下来过后，团契小组他们才能够计划他们的施工啊，这是我们改的原因。那么我会加强，因为现在我们增加了同工，我们会加强我们同工之间的沟通。我们每个周五的早晨9点。我们全职同工包括半职的同工，我们都在一起同工祷告，我们祷告完了过后，我们一起做灵修啊，我们一起 QT 啊，分享啊，我们现在已经开始一两个月了。然后我们每4个月会有长老团啊，师母长老们，我们一起聚餐聚会啊，参会聚团契。然后每4个月我们的同工啊也会有这样的参会聚会，然后在组里面我们彼此沟通，在组里面同心合一来兴旺福音。好，那我的报告就到这里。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问题，除非你有特别重要问题要提，不然可以下来问我。